极寒末世降临，老公的白月光闯进我的房间，将屋子里最后的取暖炉子抢走。我恨得咬牙切齿，冲上前想将东西抢回来，却被老公打断了双腿。之后我和女儿被扫地出门，在冰天雪地的极寒末世里活活冻死。再次睁眼，就听到了老公熟悉的声音：老婆，小芳她刚离婚，还带着一个孩子，孤儿寡母又人生地不熟的来投奔我，我总不能对他们不管不顾吧。我捏着手里的钥匙，愣愣地看着他，见我没有反应，他再也忍不住怒火，猛踹了一脚沙发。你能不能别整天疑神疑鬼的？我和他从小一起长大，我只把他当妹妹，难道你要眼睁睁看着他露宿街头吗？这件事没得商量，我已经答应把房子租给他了，快把钥匙给我！听着熟悉的怒吼，我猛地抬起头，死死盯着他，彻骨的寒意侵袭我的全身，前世死前深入骨髓的冷再次出现。爸爸妈妈，你们别吵架！女儿西西皱着鼻子狂奔过来，抱着我的腿，怯怯的眼神看得我一阵心疼。她扭头去牵老公的手，却被嫌弃的推开，眼泪瞬间涌了出来。看着男人眼里藏不住的厌恶，我背后出了一层冷汗。原来这个世界上真的有不爱亲生孩子的父亲。上辈子老公为了讨好白月光陈小芳，迫不及待的就将家里仅剩的食物给了她，任由我和女儿饿得抓心挠肝，却置之不理。白月光的儿子将口水吐在女儿脸上，得意洋洋的炫耀李叔叔说了：你就是个赔钱货，生下来就应该塞进马桶里溺死。大口大口的吃着原属于我们的食物，将我们当作笑话看。陈小芳摸着儿子的头夸他骂得好，扭头就将我屋子里最后的取暖炉子抢走。我和李哥30多年的感情，哪是你一个外人能比得上的？天真！我恨得咬牙切齿，冲上前想将东西抢回来，却被老公打断了双腿。我和女儿被扫地出门，在冰天雪地的极寒末世里活活冻死。幸好也许是老天爷看不下去了，给了我一次重生的机会。距离极寒末世降临还有将近半个多月的时间，我还有充足的时间应对。这一次一定要让他们血债血偿，生不如死。果断将钥匙塞进了老公手里，打断了他歇斯底里的怒吼声，笑眯眯的说道：这有什么不行的？我一开始是想着2楼这么久没人住，都是灰尘，我先打扫几天再给小芳妹子住。听我这么说，老公顿时哑了火，惊疑不定的看着我。他冷哼一声，脸色阴转晴：你这么想就对了，咱们家没儿子给老李家传宗接代，我早就把陈小芳的儿子要祖当成自己的孩子了，以后你可得对他们娘俩好一点。他趾高气扬的说教着，嘴里的荒唐话令我心底冷笑不止。李富贵是农村出来的，重男轻女思想本就根深蒂固，对于我只生了个丫头片子这件事一直耿耿于怀。原来这么早他就已经将白月光的孩子当做自己的亲生儿子，也难怪前世会上赶着讨好他们，合着是为了自己的皇位继承人。我皮笑肉不笑的敷衍着老公，借口买菜就带着女儿出门了。一出门才发现女儿的眼眶红红的，将头埋在我的胸口，声音闷闷：妈妈爸爸是不是不喜欢西西？西西是坏小孩吗？我心间微痛，看着小棉袄小心翼翼的表情，恨不得把李富贵这个王八蛋千刀万剐。西西怎么会是坏小孩呢？你可是妈妈的心肝宝贝，爸爸坏我们不和他玩好不好？我安抚着女儿的情绪，带着她去游乐场疯玩了一整天，直到我们俩都吃饱喝足，才去菜市场捡了几片烂菜叶子回家。上辈子我有囤货的习惯，上下2层的冰箱里都塞得满满当当，最喜欢的事情就是蹲在家里备菜。上辈子家里的存货几乎能供一家3口吃整整3个月，可惜最后却被白眼狼老公统统拱手让人。想到这里，我把冰箱里的新鲜食材统统装进了后备箱，用捡来的烂菜叶子和臭鱼烂虾装了回去。这一时我倒要看看，没了我准备的食物，这俩白眼狼怎么活下去？回到家，老公瘫坐在沙发上，兴高采烈的在打视频电话，女人矫揉造作的声音从电话里传出，娇滴滴的声线惹得我一阵鸡皮疙瘩起来，一听就是陈小芳。李哥，我不想因为我的原因影响你和嫂子的感情，我还是去外面租房子住吧。老公一听顿时不乐意了，他急着说：那怎么行？你一个小姑娘，年纪轻轻，心思单纯，来大城市多容易被骗啊，太危险了，更何况我可是她老公，她不敢不听我的话。说着他扭过头狠狠瞪了我一眼，凶相毕露。李哥，这么多年还是你对我最好了，如果当年你没有离开我们，现在可能……视频里的女人泪眼朦胧，欲拒还迎的目光黏腻的流连在李富贵的身上，把他迷得神魂颠倒。我心里嗤笑一声，装出一副为难的样子：老公，最近你没给我发生活费，剩下的钱只够买这些半价的菜叶子吃。李富贵脸色一僵，他最受不了在白月光面前丢脸，从钱包里豪气的抽出工资卡丢在我的脸上，强忍肉疼说道：钱，一天到晚就知道钱，我看你是掉进钱眼里去了，拿去，说的好像我亏待了你一样，没用的东西。我心里恨得咬牙切齿，却还是强忍着怒气把工资卡捡了起来。李富贵一向一毛不拔，从不把工资上交，只每个月给我1000块生活费。现在他为了装逼，主动把钱给我，我怎么能不好好利用呢？掩饰下眼底的恨意，我不顾他吃人的眼神，又拉着女儿出了门。这对渣男贱女，我一定要让他们体会到我上辈子的绝望和痛苦，这才算血债血偿。父母去世时，给我留下了一间望街店铺，市场价值超
超700万。我爸临死前死活要我对天发誓，不会把他们唯一的遗产告诉老公，生怕我连最后的退路都没有。当时我万分不解，现在才明白他的良苦用心。我去房产中介处，要求以最快的速度出售这套店铺，并且必须是全款。如果当天能卖出，我会给销售10%的提成，每推迟1天减少1%。有钱能使鬼推磨。当天晚上，这套店铺就以税后600万的价格顺利卖出，我拿到手整整540万。目前距离极寒末世只剩下短短的10多天时间了。在接下来的半个月内，天气会突然骤降到零下100多度，来不及回家的路人会被冻成一座座人形冰雕，道路通讯系统全面瘫痪，全球范围内的人类数量迅速减少。我抱紧女儿柔软的身体，下定决心要用这500多万给我们打造一个最安全的避难所。根据上一世的经验，最安全的地方就是军队驻扎地附近。我找到了一栋独栋别墅，就在陆军作战队的旁边，附近人烟稀少，几乎没有什么人住着，租金更是低得很。我当即就付了3个月的租金。望着上下3层外加小院，将近600平的别墅，我恐惧不安的心终于稍稍安定了几分。找了本市最大的一家装修公司，要求他们将别墅的墙体材料统统换成恒温的，采用最先进的保温设备，保证屋内24H 都温暖舒适，并要求此次装修一定要秘密进行，越快越好。我担心老板走漏风声，直接将300万的支票放在他面前。他默默地咽下了心里的疑问，看着我的眼神像是在看财神爷。短短1周，他发动了所有人手，以最快的速度完成我的要求，将整栋别墅都打造成了现代高科技恒温房，外加几10台超高容量蓄电池。就在此时，我的好老公才终于想起了我。电话一接通，气急败坏的怒吼声就响彻了整栋别墅。林素素，你死哪里去了？1个多星期不回家，是不是背着我去外面找野男人了？快滚回来做饭！芳芳来了，你一个做嫂子的不露面算怎么回事？杂乱的背景音里，小孩哭着闹着说要吃饭的声音传来，显然是陈小芳的饭桶儿子。陈小芳的茶言茶语响起，李哥别生气，你和嫂子好好说，气坏了可就不好了。我听了一阵作呕，冷了语气，我在外面有事，你一个大男人有手有脚的，自己不能做吗？李富贵声音一顿，像是不敢相信，向来对他百依百顺的我，有一天居然敢对他，下一秒他彻底炸了。你他妈的今晚要是不回来做饭，后果自负。说着他就干脆利落的挂了电话。我捏着电话的手逐渐缩紧，气得胸膛起起伏伏，当即就用他的工资卡买了一大堆，同城大型超市代购食物，将时间限定在7天后送达，支付方式设置为先用后付。看着手机上不断传来的消费提醒，我心里暗爽。等3天后，等抠门的铁公鸡发现自己的卡被刷爆，脸上的表情该有多精彩。在我打造别墅的时间里，气象局的低温警报已然到达顶峰，炎炎夏日，气温却在短短的半个月内骤降到了零下10几度，人们脱掉了短袖短裤，在怒骂声里套上了厚厚的羽绒服。然而令人更心惊胆战的是，飒爽的10月居然在一天凌晨提前下起了鹅毛大雪。反常的天气状况迅速引起了骚乱，许多人开始疯狂囤积物资。我故意晾了李富贵几天，看着监控里他无能狂怒的样子，心里暗爽。趁着这个时间差，之前我借口要给山区孩子捐款，提前联系大型超市，购买的物资早已到货，上百斤的冷冻鸡鸭鱼肉、蔬菜果干、面粉大米、各种口味的预制菜、几十箱速食和零食果干，这些东西在未来的极端低温末世将会成为我和女儿活下去的最大依仗。考虑到过段时间通讯系统也会中断，我还下载了上百个动画片和电影电视，顺便给女儿买了点课本读物，确保我们在别墅里不会太无聊。除此之外，吸取了上辈子的经验，我去黑市通过特殊渠道购置了把防身的武器，还在别墅的4周装上了足够电死人的电网，防止有黑心的人想来偷粮食。毕竟末世的人心比鬼还可怕。等到老公和白月光一家的奄奄一息之时，我才拎着几个冻得邦邦硬的铁馒头，在脸上抹了2把锅盔，哭丧了脸回了家。一进家门，老公就怒气冲冲地冲过来想打我，我却先他一步上前死死地扒住他的腿，哭得呼天呛地，眼泪鼻涕不停地往下掉。老公是我没有用啊，出去这么久都是为了给你们买吃的，可是现在物价飞涨，我拼了命才抢到这几个馒头。看着沾满泥土的馒头，陈小芳的脸色难看到了极点。然而饿得眼冒金星的林耀祖可管不了这么多，他一把抢过去，3两口就吃了俩，噎得直伸脖子。看着他狼吞虎咽的样子，我眼底的暗光一闪而过，吃吧吃吧，吃饱了好上路。见我这副灰头土脸的样子，李富贵举起的拳头终于还是没有落在我的身上。短短几日，他们3个一直靠着冰箱里的烂菜叶子和臭鱼烂虾过活，3人的脸都已经面黄肌瘦。现如今气温骤降，物价飞涨，所有人都意识到了保命的重要性。等迟钝的2人反应过来时，他们手上的钱只能堪堪买到几袋泡面，更别提还有林耀祖这个只知道埋头苦吃的饭桶。短短1周，他们就已经弹尽粮绝。极寒末世，除了饥饿，最恐怖的还是极端低温。小区的供暖系统早已被冻得运作不了，能靠着高价购买地下暖气来度日，然而价格却不断飙升，已然到了上万一天，显然不是李富贵的钱包能承受得起的。又冷又饿的3人蜷缩在薄薄的被子里，冻得嘴唇发紫，鼻涕横流。然而这只是我
我送给他们的开胃小菜，更惨的还在后面。当晚我下在馒头里的泻药发挥了作用，3个人上吐下泻，痛苦不已。其中陈小芳的儿子药组情况最严重，已然拉到虚脱。陈小芳吓坏了，抱着儿子哭嚎，眼泪大滴大滴的掉在地板上，慌不择路的翻箱倒柜，却找不到止泻药。他哭得梨花带雨，李哥，我求求你送药组去医院救救他吧，他是我的命根子，要是他出了什么意外，我还怎么活呀？老公最见不得白月光落泪，可现在外面天气冷得能冻死人，距离最近的医院有足足3公里，他不可能拿命去赌。小胖子捂着肚子腾出了一头的冷汗，我给他下了双倍的量，看着他狼狈痛苦的样子，我就回想起上辈子他对女儿拳打脚踢，逼着我们喝他的尿的场景，当时他得意洋洋的脸与此刻满脸冷汗的样子重合，我心里一阵痛快。老公急得团团转，却还是踌躇着不敢出门。陈小芳见他这副懦弱的样子，一咬牙就抱着药组出门，嘴里演着苦情戏，既然李哥不愿意，我也不强求，大不了我和药组2个孤儿寡母死在外面，反正这个世界上也没有人真的心疼我。这招对李富贵百试百灵，他最受不了被白月光看扁，下一秒他就将目光放在了我的身上。林素素，你送药组去医院，我是家里的顶梁柱，可不能倒下，你就不一样的，你一个没什么用的女人去送，最合适不过。陈小芳也反应了过来，扑过来牢牢扯着我的胳膊，声音尖利，对，你送药组去医院最合适，我求求你的嫂子。说着他就拼了命的跪在地上给我磕头，只磕得青紫一片。我故意装作害怕的样子，不行不行，外面的温度都能冻死人了，我出去会死的。老公愤怒地瞪了我一眼，不由分说的把林药组塞进我怀里，贱女人，你给我闭嘴，老子让你去就赶紧去，要是药组治不好，你也别想回来了。强烈的飓风夹着风雪席卷而入，我被冻得瑟瑟发抖，死死拉着门把手哀求道，老公求求你了，我跟了你这么多年，不能这样对我。李富贵怒火中烧，抬手就甩了我一巴掌，力道大的直接把我掀翻在地。他面露凶光，威胁道，别废话，抓紧时间把药组送去医院，否则没你好果子吃。下一秒门被砰的一声关上，不留一丝情面，我脸上的表情瞬间冷淡下来，冷冷地盯着蜷缩在我的怀里，疼得面色惨白的小胖子。即使到了这个时候，他的嘴里还在不干不净地骂我臭女人，看什么看，还不快点把我送去医院，要是耽误我治病，我就让李叔叔打死你。他挥舞着拳头做事，就要打我，然而我抬脚猛地踹了他一脚，直接将他踢下了楼梯，杀猪般的惨叫声响起。林耀祖躺在楼梯上抱着腿哀嚎不止，我面无表情地盯着他，想起上辈子被打断双腿丢出门外活活冻死的悲惨结局，心里没有一丝波澜。我下的馒头里的是泻药而不是老鼠药，就是为了让他也亲身体验一遍我临死前的感受，孤独地躺在冰天雪地里，一点一点被冻到浑身僵硬，在极度的恐惧和寒冷里终结生命。我毫不犹豫地钻进了一辆改装过的越野车里，车内的暖气瞬间包裹住了我被冻僵的身体，一点点回暖。赶在大雪封路之前，我驱车回到了早已准备好的别墅。见我回来，女儿西西就迫不及待地冲上来抱住我，缠着我的腿不肯撒手。妈妈，你怎么出去了这么久，留我一个人在家？西西害怕看着她脸上真诚的关切，我千疮百孔的心又再次被填满了。我抱起她，亲了亲她的小脸，郑重地承诺到妈妈以后不会再出门了，就留在这里陪西西，好不好？女儿用力地点了点头，开心的手舞足蹈。她撒欢一般在房间里跑来跑去，像是天底下最无忧无虑的孩子。上辈子她被她的亲生父亲打得奄奄一息，眼睁睁看着原本属于我们的食物被他拱手让人，还被逼强忍饥饿，受尽林耀祖那个畜生的羞辱，最后痛苦的死去。我没有能力保护她，悔恨至死，我不能接受相爱了10几年的丈夫为了她心头的白月光将我们置之死地，甚至狠心到将自己亲生的骨肉都活活害死，只是因为西西是个女孩。现在想来我才明白，有些男人本就不配做父亲，但是没关系，从今往后我会加倍疼爱我的孩子，将他缺失的爱加倍补偿给他。我的西西，妈妈这辈子一定会拼尽全力保护好你，不会再让你受到一丝一毫的伤害。为了迷惑李富贵和陈小芳，我已经跟着他们吃糠咽菜好几天了，只敢在深夜里拿出几根火腿肠垫垫肚子。女儿西西也在别墅里吃了好几天的素食，早就馋得不行。我迫不及待地将大米饭焖煮上，挑选了一条肥瘦相间的五花肉，拿出炖锅开始做红烧肉，另外炒了2个素菜，还特意杀了一条鲫鱼做汤。半个小时后，热腾腾的3菜1汤就端上桌子，女儿埋头苦吃，脸上洋溢着幸福的微笑，闻着饭菜的香味，我才觉得整个活过来了。急忙干了2碗大米饭，将桌上的饭菜一扫而空。饭后我找出了许多小零食，给女儿做了个小蛋糕，甜甜的奶油在舌尖化开，温暖舒适的恒温空调吹出了暖风令，我一阵放松。吃饱喝足后，我抱着女儿一起窝在客厅沙发里看动画片，手边放着一大筐零食饮料，毫无顾忌地吃了起来。晚上我打开了家里的监控设备，里面的场景却让我大吃一惊。画面里原先还在哭哭啼啼的陈小芳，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和我老公滚到床上，2人打得热火朝天，忘乎所以，完全没有注意到在楼梯里冻成冰棍的林耀祖。10分钟后，他们才气喘吁吁地停下战斗。女人柔情似水的拿手指在李富贵胸膛上画圈圈，语气有些嘲弄，李哥，你说这冰天雪地的，那人老珠黄的贱货不会真的冻死在外面吧？
老公嗤笑一声，我还巴不得他冻死在外面，身材走样的黄脸婆，连个儿子都生不出来，我真后悔当初娶了他。提到儿子，陈小芳终于露出了些许担忧，耀祖现在不知道在医院怎么样了。她嘴上虽然这么说，可却一动不动地趴在男人的怀里，压根就不想出去看看。说到底，她心里最要紧的还是自己，要不然怎么会放心让我一个人带着林耀祖出门看病？我已然吃饱喝足，而两人却饿得头晕眼花，翻箱倒柜的找吃的。这偌大的房子里空空如也，连半包方便面都找不出。无可奈何，老公只好掏出手机，在业主寻求社区里的邻居给点食物。然而消息却石沉大海。现如今物价飞涨，家家户户都生怕自己的食物不够吃，哪里还会再分给别人？他气得吹胡子瞪眼，在家里大骂邻居们没有良心。就在此时，手机叮咚作响，卡被刷爆的短信疯狂弹进来，刺激得他眼睛发红。看着短信提示里余额为0的字眼，他疯狂给我打电话。未果后再也忍不住，猛地将手机摔在地上，怒骂道：“林素素，你这该死的贱人！”发泄过后，他颓然地瘫坐在地上，双手抱住饿得咕咕叫的肚子。最后还是陈小芳掏出老本，在业主群开出1万块的高价，才勉强换回来一小袋过期面包。两人就着烂菜叶子艰难地吃完了饭。我惬意地躺在沙发上，喝着热红酒，吃着披萨，看着他们一脸菜色的啃着难以下咽的发霉面包，心里别提多畅快了。第二天中午，我悠闲地给女儿和自己做了顿色香味俱全的饭，慢悠悠地喝着牛奶时，李富贵的电话又打了进来。他的声音明显虚弱了许多，但他听见我咕噜咕噜喝牛奶的声音时，顿时提高了嗓音：“林素素，你在哪里？我在家里都快饿死了，你居然背着我在外面吃香的喝辣的，想死是不是？”我没忍住，直接笑出了声，给对面谈了个视频电话。我将桌面上摆放着的鲍鱼小龙虾、烤串水果拼盘和一大杯奶茶，以及咕咕冒泡的热腾腾火锅展现在他面前。我特意全方位展示了一下，让他们能够清晰地看见我吃的东西。俩人嘴里都爆发出了尖锐的尖叫，恨不得立马扑到屏幕前。臭女人，你在哪里？背着我享福是不是？到底去了哪里？怎么会有这么多好吃的？快给我送点过来！现在立刻！马上外面零下100多度的天气，我悠闲地将牛排切片，东星般一一倒入火锅中冲耳不闻的将一块块沾满汤汁的肉片放进嘴里，摇了摇手里的新鲜水果汁。我扭头对上两人饿得冒绿光的双眼，想吃是不是？他们齐齐的点头，点头如捣蒜。我淡淡道：“你们俩背着我偷情，还想让我冒着生命危险给你们送吃的，你当我傻吗？”老公脸色一变，他刚想发火，却眼见我马上要挂断电话，怕我真的不管他，向来眼高手低的他扑通一声就跪在了地上，哭着求我素素，我错了，我只是一时间鬼迷了心窍，才会被这个贱人勾引，你原谅我吧，我求求你给我送点吃的，我现在又冷又饿，我们10多年的夫妻感情。见他这么说，陈小芳眼睛瞪得大如铜铃，她气急败坏地骂道：“你是不是个男人？敢做不敢当是不是？”下一秒，李富贵就疯狂给他使眼色，示意他自己是在演戏。陈小芳却不管不顾，质问道：“我儿子耀祖呢？你把他弄哪里去了？快让他出来见我！”我摆了摆手：“你儿子现在估计已经冻死在屋外了，那天他喊得那么大声，你们都没有听见吗？”陈小芳脸上闪过一丝不自然，他当然不可能听见，毕竟那时候他已经和李富贵在床上翻云覆雨了。他面露惊恐，猛地拉开家门，迎面就看见被冻成冰棍的林耀祖。女人尖锐的惨叫声在电话里响起，陈小芳彻底崩溃了，她疯了一般扑过去，哭得撕心裂肺：“儿子，儿子，你怎么了？别吓妈呀！你这个贱女人，你怎么能狠心到这种程度？她还只是孩子。”我面无表情地看着她，心里没有一丝动容。上辈子我的女儿被害死时，比林耀祖这畜生还小，当时她怎么就没想到西西也是孩子呢？这一切都是他们罪有应得。亲眼见到耀祖的尸体后，老公却反常地冷静了下来，他终于意识到，现在我再也不是从前那个懦弱的林素素，不会再任由他摆布。咬了咬牙，他开始哭着和我道歉，我却不吃他这套，翘起2郎腿，露出玩味的笑容，说道：“这样吧，你去打你的好妹妹，打得越狠我越高兴，我心情好了，就可以考虑给你们送点吃的过去。”我话音刚落，陈小芳就冲上来对着我破口大骂，像是要把所有的怨气都发泄在我身上。一听要打自己心心念念多年的白月光，老公眼里闪过了犹豫和纠结，他痛心疾首：“林素素，你怎么变成现在这样恶毒了？就算你心里恨芳芳，可你也不能想出这种阴狠的方法来惩罚她呀，你还是人吗？”我没有答话，只是举起手机，将身后慢慢一柜子的储备粮展现在他面前。老公明显吞咽了一下口水，动摇了。我趁机刺激道：“既然在你心里陈小芳比你的命更重要，那我也不好硬逼着你打人，这样把我挂了。”老公彻底慌了，他急忙阻止我：“别挂，我照你说做还不行吗？李富贵，你是不是疯了？”陈小芳不可思议地瞪大了眼睛，眼里浮现出恐惧和心寒。她怎么也不敢相信，对她百依百顺、鞍前马后的舔狗，如今居然为了食物要打自己。下一秒，前世在我身上的毒打尽数归还到了陈小芳身上。为了活下去，老公下足了力气，扯着她的头发，一巴掌接着一巴掌，狠狠扇在她的脸上。陈小芳的脸瞬间就肿了起来，夹杂着嘴角的血，看起来惨不忍睹。见我没有喊停，老公下手越发狠厉，他打红了眼，抬起脚就狠狠踹了女人的肚子上，不顾耳边凄厉的惨叫，竟然生生地把陈小芳的脚踝骨踩碎了。清晰的骨头碎裂声响起，我才终于露出了微笑。陈小芳被打得奄奄
奄一息，像一条死狗一样趴在地上，连痛哭声都发不出，直接痛晕了过去。老公讨好的笑了笑，搓了搓手，这样你满意了吗？我点了点头，装作为难的说道，你做得很好，可是现在外面大雪封路，实在是有心无力呀。老公脸色一变，终于意识到被我耍了，他气得咬紧腮帮子，额头上青筋暴起，疯了一样怒吼道，林素素，你这贱人，你明明答应过，只要我打他，你就会给我们送吃的，你怎么能出尔反尔？我不以为意，那又怎么样？你把我赶出家门的时候，怎么就没想到我会死在外面？更何况我不过是把你们从前对我做的事情如数奉还罢了。上辈子临死前，我跪在家门口，一遍遍地朝他们磕头，求他们就依旧奄奄一息的女儿。我磕得头破血流，我求求你，西西是你亲生女儿啊，你怎么忍心让她活活冻死？我死了没关系，我求求你，让西西进去吧，她才8岁啊，这冰天雪地的怎么受得了？可她却狠狠甩开我的手，像是碰到垃圾一般嫌恶你这种贱女人，生出来的赔钱货，活着也是浪费粮食，还不如省下来给我的芳芳吃。我早就想和你离婚了，要不是为了你爸妈留下来的遗产，我才不会忍受你这么久。林素素带着你的贱种，快点去死吧！她把仅剩的食物全部夺走，将生的希望也尽数掐灭。我抱着女儿蜷缩在冰天雪地里，被活生生冻死。临死前深入骨髓的冷再次出现，我浑身止不住的发抖，面无表情的听着她声嘶力竭的指责和怒骂，毫不犹豫的挂断了电话。血债血偿，天经地义，这是你们造下的孽，一切都是咎由自取。温度越来越低，食物也见底了。小区里白天总是静悄悄的，仿佛没有人居住的荒地，一到晚上总能听见接连响起的惨叫和打斗声。有些人在夜晚成了杀人的刽子手。小区高空抛物屡见不鲜，而稍加留意就会发现，从高楼抛下的并不仅仅是物，也有可能是人。卧室里最经不起考验的就是人心，道德和法治在此刻早已约束不住恶红眼的人们。我再一次庆幸自己选择的安全屋，周围人烟稀少，还毗邻军营，至少人身安全方面不用担心。极端低温的第15天，两人已经3天没吃饭了。亲眼看见儿子尸体的陈小芳，现在已经彻底疯了，她趴在地上不停地咒骂着我和老公，扯着嗓子干嚎。老公烦不胜烦，一开始他还念在就寝，假模假样的安慰，后面索性不装了，他竟然想把陈小芳从5楼高阳台上丢了下去。李富贵，你这个畜生，老娘真是瞎了眼才会看上你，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女人神情癫狂，死死扒着男人的手臂，眼里是浓浓的恨意。她半个身子被推出了阳台外，脚下是凛冽刮骨的寒风，冻得她浑身打颤，强烈的求生欲令她双眼通红，牢牢扯着老公不敢撒手。老公饿得神志不清，面无表情地说道，你脚都走不了路，也不能跟我出去找吃的，留着你有什么用？不如和你那死鬼儿子去地下团聚吧。话音刚落，他就毫不犹豫地甩开女人的手，将她从阳台上直直地推了下去。女人杀猪般的惨叫声过后，砰的一声彻底没了声响。我闭了闭眼，关掉了监控视频。等我再次打开监控时，就看见面黄肌瘦的老公蹲在地上在吃真皮沙发，他已经饿得神志不清了。自从亲手把白月光杀了之后，他就整宿的失眠，睁着双鲜红的眼睛呆坐在屋子里，有时发起疯病，来回用头狠狠地撞墙，嘴里爆发出不似人声的哀嚎。我看得心惊胆战，明白他这是彻底疯了。身旁的女儿扑进我的怀里，这1个多月以来被我养得白白胖胖，跑起不来，脸颊上的肉都会抖上几下，脸上的笑容也多了。性格从一开始的胆小羞涩，渐渐外向了许多，平时总是贴心的帮我做家务。我曾经小心翼翼地试探过他，他从来不问我爸爸去哪了，他只是低着头摆弄着手上的玩具，轻声说道，爸爸不喜欢我和妈妈，那我也不喜欢爸爸，管他去哪里，我有妈妈就行了。他穿着漂亮的公主裙，脸上洋溢着天真快乐的笑容，再也不是前世那样饿得面颊凹陷，奄奄一息的可怜样子。我很难用语言去形容这一瞬的感动，只觉得曾经的缺憾都被补足，心脏被填满。接下来的3个月，我都守着女儿，在别墅里安安稳稳地度过，每天的日子都过得惬意又清闲。直到第4个月，地表温度开始回暖，厚厚的雪层慢慢溶解，外面的世界才重新浮现出生机与活力。因为靠近军队驻扎地，我和女儿成为首批被救援的对象。别墅里剩余的食物还很多，我只留下了供我和女儿基本生存所需的部分，其余都捐出去，让他们去救助其他有需要的人。警察打电话给我，叫我认领老公尸体的时候，我立刻就去了，当场同意火化，连半个多余眼神都没分给他，面无表情的样子，惹得工作人员安慰的话都卡在了喉咙里。老公死了，他的房子自然落在了我头上。我理了理手上剩下的钱，不去买物资，花掉的400多万现金还剩下100万左右，算上价值400万的房子，我就算不出去工作，也能独立养活女儿。之后由于我捐赠的食物数量多，帮助了市区内许多人，还被政府认证为优秀市民。领完奖出来的那一天，我抱着女儿，看着晴空万里的蓝天，心里最后一丝阴霾也被驱散了。接下来下的每一天都是好日子。